后场牙拔掉。我不敢，我不敢拔，我不敢拔。牙痛有花椒管用，有花椒，麻死了，麻死了。疼就去刷牙，不行，刷牙，我早上刷牙的时候就有点疼，早上刷牙的时候就有点疼，然后我就没在意，然后就没有在意，就没有在意这个这疼，然后晚上开始疼了。上火了吧，早上刷牙的时候就牙疼了。牙痛最难受，可不是吗，可不是吗，还现在疼。来者不拒的欢迎，咬不行，我吃不了花椒，吃不了花椒，麻死了，不爱吃花椒。欢迎 water， 欢迎水。你闺蜜也不舒服，你说耿耿吗？他怎么了？他也牙疼吗？我反正现在是牙疼。你不认识啥？耿耿头疼，耿耿头晕，已经下播了啊。我有毛病啊，我装的啊，我装牙疼，我有病啊。早上刷牙的时候可能就有点刷的时候，刷到后槽牙的时候就有点疼，然后没太在意。谢回忆哥，感谢回忆哥。人家说了怕上火，喝王老吉，我不爱喝王老吉啊。牙疼疼的时间长了，欢迎没有你挺好，欢迎喊一口冰水。可是我这两天没有吃太多辣椒，没有吃多少辣椒，基本上都没怎么吃辣椒。那就怎么回事，疼了呢？布洛芬，布洛芬治牙疼。
长智齿了没有？没有吧，我没有长智齿啊，我没有智齿啊，好像是，应该是没有智齿啊。布洛芬止疼的。